小祖宗，等等我，小祖宗，小祖宗，你慢点儿，快来啊！哎，四哥，你看什么呢？卧轨。王宝宝是谁啊？是草原上的名将。但算错了，宝儿名字里就一个宝，王宝宝啊，俩宝。你说一个宝哪打得过俩呀？比徐叔叔还能打仗啊？那要打了才知道。长本事了你，都躲到柴房来了，端走。于天德呀，没想到你有此等痛脚。没这事儿。头八。头八。没有错。这不可能。省无可省。怎么办呢？那就只能送他个儿子吧。萧炎他诡异，果然他在打你的主意呢。我家大姑娘如花似玉，可你家老四那真是一朵鲜花插在了，还一朵鲜花插在，不插在哪儿？燕王他，燕王他逃婚了。标下秦军护卫，百户诸四郎愿追随元帅，为大明戍边。投军之人冒用他人姓名，此乃大罪，拖下去。打四十军棍，还随军吗？回父皇，儿子要随军北伐，不要娶女诸生。老四日后啊，定是你的得力臂助。燕王虽然年幼，用兵却不循常法。老四当小旗了。斩首一级，同吧。如果陛下把燕王留在军中随军北伐，那么回师之日便是燕王与小女的完婚之时。父皇，父皇，把漠北地图拿来。漠北八百里，他以为他是谁呀？说，打仗一点都不好玩。李元帅，这两人曾向标下控告蓝玉侮辱民女，依大明律，这两人便是证人，杀不得。你是晋王还是燕王？说凤阳，到凤阳，自从出了个朱皇帝。十年倒有九年荒。公侯纵容家人奴仆，衣食干金，侵夺田亩，已成寻常之事。欠了钱还不算，还要杀人！我大明朝下民不可虐，上天不可欺。新贵也好，石大夫也好，得罪他们朕是不怕的。朕才吃了几天针，这帮耗子就以为猫是吃素的了。听闻殿下不日就将大婚，海别在此。先恭喜殿下。我过去就不打算娶你，现在也不打算娶你，将来还是不打算娶你。你的婚事谁也改不了。咱们这位太子殿下呀，看起来温文敦厚，但是骨子里的果决很辣，和陛下一模一样。他老子是皇帝，他哥是太子，这是他的命。只要你还是大明朝的皇子亲王，这就是你我的命运。给你两条路，做一个逍遥的王爷。还有一条路，再迎娶徐家那个女诸生，做一个为大明戍守边疆的塞王。燕王成婚以后不出一年，陛下就会让三王就藩，接掌军务。我会帮他当上明廷的塞军统尉，我会让他为我父王打开大都的城门。可你知不知道，他就是锦衣卫的首领，是你这个新任探马军司南面房打鲁花痴最大的敌人。传本王令，包围城中所有驿馆、客栈，凡省州县前来缴纳官粮的，
无论年纪大小，官凭几何，一律缉拿。你告诉燕王啊，一定要搞得我大明朝官员人人自危，他才满意不成？一家哭，总好过一路哭；百官哭，总好过百姓哭。你是信不过老四，最信不得的，就是巧合。不可能，人证物证俱在，我倒要看看，谁敢徇私枉法？算账。 错误，差！在继位谋其事，杀他们，姑半点也不后悔。有时候他想告诉你的，恰恰是他没有说出口；有时候他跟你说的，恰恰是他希望你以为事情就是这样。还好我不用当皇上。世界是孤坐的，他们要怨，要恨，要诋毁。 故一身当真，断不会让任何人怪罪到姑弟弟的头上，谁都不行。孩子，陛下，都是媳妇的错，没有尽心规劝殿下。朕也知道，他受了委屈，可这是江山，不是财主家翻家的。这根吉杖，儿子握得住。 怪的是自己，竟然信不过自己一手带大的弟弟。贵家，你再见一老子，我叫你一直跪着，你信不信？那么几年才能见上那么几天，这回真是真想多留他们几天。我告你个猪头发，儿子的死活你不管，儿媳妇的死活你不管，孙子的死活你也不管。什么孙子啊？ 太医生，来人！宣太医生！娘！娘！保住！娘！太子临死前画的那三个圆圈，你又如何解释？大哥的意思，让我。 与二哥、三哥共同辅弼陛下，拱卫大明。老大，传旨，朕要养病，令皇太孙暂设国政。我领大明有方。那殿下甘心吗？那件事，本王之前从未想过。即便大师想做刘秉忠。 可本王不是忽必烈，朕的这一子一孙，都坐得住这把龙椅。国丧之时，诸王邻国中无德之境。老爹啊，朕想看看自己的。 父亲死了，不许儿子去吊孝。我老朱家，如今居然有这般规矩了。新君登基，推行新政的第一步，首先要对付的就是你们这些德高望重的宗王啊！父王在上，儿臣冤枉啊！父王，儿臣冤枉啊！陛下，陛下冤枉啊！陛下。 难道一定要让本王去死？你们太满意吗？本王想了，本王是高皇帝血印，逼死了寡人的爹爹，还要加上如此恶事。朝廷削藩，当子燕王时，狼为了活命，有时候要学会扮成羊。 但狼就是狼，事成失败，这一回一战而决，在即大军，征讨燕王。
朝无政，内有奸恶，必兴兵讨之，以清君侧之恶，还洗天下，奉天靖难。奉天靖难。臣妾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朕的皇后是最好看的。能娶到王妃，是本王几辈子修来的福分。臣妾做的这一切，不为权势，不为皇位，只为自己的丈夫平安。天子嫁过于天，不比寻常人家。以一国为重，那就只能委屈了家了。陛下，登基16年，创立内阁，疏浚军功，两征国北，攻下南阳，三千学士。大殿，80万大军下安南，陛下因而做了好几代皇上他都做不了的事。朕不但要虚名，更要实力，力在千秋万代。